佛有众宝妙意，观待璎珞无量光明，百千妙色悉皆具足，自然在身。啊，一般人所担心的饮食、衣服、居住的环境。啊，人生在世，没有一个不想到这三桩大事啊！啊，怎么比都比不上极乐世界。啊，极乐世界一切都现成的，是我们的老家。弥陀是我们的慈父，天天在召唤，希望我们回家。啊，我们在六道是流浪啊，非常辛苦啊。我们看注解，这好懂。又名衣食受用自在。啊，衣是衣服，啊，食是装饰，指这些璎珞等等，啊，冠帽子，戴是衣带，啊，璎珞印度贵人男女，边玉以悬于身为食，名璎珞。啊，那么这些都是我们常见的，啊，都不难懂。如是亦是，皆以众宝合成，故言众宝妙意等等。西方极乐世界的宝，跟我们世间宝不一样，我们这个世间的宝。一般呢，这个质料都很坚硬，啊，像金银、琉璃、玛瑙，啊，都很坚硬。而西方这些宝呢，它柔软，啊，可以做布料、做衣料，啊，黄金。可以做一个非常柔软，像丝织品一样。啊，白银、水晶都那么柔软。跟我们这个世界不一样啊。啊，所以说是他们的衣服众宝合成啊，称之为众宝妙意，既是众宝所成，光色就微妙啊，如观经所说，夜夜宝中啊有五百色光。是故啊，无量光明啊，身放光，身上穿的衣帽啊，戴的这些装饰都放光啊，是故无量光明，又云夜夜光明啊。八万四千色，是故百千妙色。啊，所云百千呢，该极言其多也。宝光妙色，实在是无穷无尽啊！又色中啊，佛方光明。
如观经云，你看，琉璃色中出金色光，玻璃色中出红色光。玻璃，佛经上讲的玻璃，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水晶。啊，古时候没有玻璃，玻璃是人工造出来的。啊，琉璃，我们中国人讲翡翠，绿色的玉，透明的，啊，西方世界的大地，我们这个大地是泥沙，他们的大地是琉璃，啊，所以地也是绿色的，非常之美，透明的。从上面可以看到底下，啊，宝中出光啊，故知光色重重无尽，如是亦是具足庄严，自然在身啊。我们中国人讲。心灵佛就知了，佛报如是啊，非因造作，没有造作的，没有人设计，也没有人制作，啊，你想自然就在身上，随心所欲。啊，可是这一句话我们要听明白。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同居土里面有习气，同居土有九品，习气最重的肯定是下辈。啊，下辈上升，下辈中升，下辈下生，这习气中，中辈习气可能就没有了，啊，上辈那就不必说了，没有这个习气，啊，又何况得阿弥陀佛本愿加持，借作阿惟越智菩萨，这一句话非常重要。那就是告诉我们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之后，你就不起心、不动念、不分别、不执着了。那这些意着是自然的，并没有想象，也没有想象什么颜色，也没有想象什么质量，自然在身。那这是什么原因？我们中国人谚语所说的心灵佛就到了，这佛报自然现前。没有任何作为。同时这里头还有个因，弥陀本愿威神的成就啊，再次加上自己的福慧，完全是自然现象啊，没有想到啊，啊，也不必去想啊，意义自在啊。